来的正好，我蒋会长博士呢刚刚养了一只新的宠物，不过它是一只最恶毒的乌龟。是我的弟弟呢，蒋野行先生借给我的。他跟我说呢，你要好好的照顾这只乌龟哦。如果觉得不适合你，就完璧归赵。我想嘛，我弟弟的意思就是要我好好照顾这只乌龟嘛，还要给乌龟拍一张龟照，拍张照片。而且哦，就算乌龟不合作，我也要把照片拍完，要完璧归赵。所以呢，我昨天花了一整天的时间帮乌龟拍照哦，结果被那只可恶的乌龟咬得到处都是伤口。还好我已经完璧归赵了。这是我的无敌成语机，我发明的这台机器呢，只要听到我说一句成语，就会自动解释那句成语的意思哦。今天它会介绍什么成语呢？完璧归赵。咦，完璧归赵，这些字怎么不一样呢？难道不是只把乌龟的照片拍完吗？那是什么意思呢？太好了，成语最好玩的地方就是有历史典故。话说，在中国的春秋战国时期，秦昭王知道赵惠王得到了无价之宝和氏璧。那秦昭王呢，就想要从赵惠王手上骗取这个和氏璧，所以赵惠王就派了聪明的蔺相如过去。结果蔺相如却想到了法子，保住了和氏璧，把它顺利送回给赵惠王。所以呢，完璧归赵当初的意思就是把完好的和氏璧归还给赵惠王。那现在呢，完璧归赵指的是把原来的物品完好的归还给人家。我再也不敢乱的解读成语了，哎呦喂呀，害我被乌龟咬得浑身都是伤。哼，我决定了，明天就把这只乌龟完璧归赵，再也不想见到它了。那你呢？别忘了看下一集的成语哦，我要去处理我的伤口了。